今天介绍一个重磅之重的田黄石印章，像一本书。这个是宣统之印，拿过来看一下。宣统皇帝3岁登基，这应该是慈禧太后为他挑选的田黄石的印章。来看一下它这边背面雕刻的非常的漂亮，然后它真的很重，2900多公克。它的红金格非常的明显，但是却成为画面中非常漂亮的一个景。然后看一下侧面，这个字雕刻的非常的漂亮。侧面，哇，实在太重了。再过来，这里面雕刻的是八仙的李铁拐，大家看一下。